最近呢，我们耳鼻喉门诊来了很多病人，他主诉就是咳嗽，一阵一阵的咳嗽，病人总觉得这个痰非常黏，堵在这个鼻子跟嗓子交接处，他老要做一个动作，就这样才会舒服。这种咳嗽啊，不是因为肺引起的，是因为鼻子引起的，医学叫鼻后滴漏综合征。是什么原理呢？我们看这张图啊，这是鼻子，这是咽喉，这是鼻涕。鼻涕啊，它顺着鼻道往后流到了鼻咽部，然后再往下刺激咽喉部，引起的咳嗽。我们打一个比方，就像1楼老有一滩污水，你怎么扫也扫不干净。后来发现呀，是2楼的污水流下来的，所以呢，我们把2楼的水清理了，1楼自然就好了。这种咳嗽我们不治肺，治鼻子，鼻子治好了，这咳嗽自然就好了。我是北京中医院张红医生，久治不愈的咳嗽，来耳鼻喉科看看吧。